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二蛋。今天我准备就是海上有大风嘛，然后船也没法出去，咱今天拎着我的爱车，然后去码头那边，咱看看那个大风能吹上啥东西来不？咱过去看看去，看我自己研究的断腿的水壶咋样？行，拿着这壶茶叶，然后咱看看能不能挣个钱去，走。 看码头这忙碌的景象啊，都趁着这个空啊，在运兵运网。走，咱去咱目的地了啊！我到达咱目的地了啊！大伙看身后这些海浪，给大伙瞅一下。今天风好大呀！咱找找看能有啥东西不？吹的我都有点站不住，太大了这个风呀！哎，刚上来就有发现啊！哎呀，这浪哎！ 海星哎，妈呀！哎呀，都拍碎了都，这浪是得多大呀？都拍碎了！天哪，太残忍了！好大的浪啊！收着吧，这玩意儿啊，其实能吃这东西。拿着点儿，哎，海螺也吸住了，好紧呀！哎，看这海螺，哎呀，好脏啊！ 这拍的都脏不拉几的，这还一个呢！天哪，好粗啊！海螺真多呀，挺漂亮的哈。这肉一下子就缩进去了，看这肉，给大伙瞅一瞅。我抠不动它。哎呦，这还一个，哎，这还一个吸住的。 哎呀，吸住了！天哪，这都是大浪打上来的吗？太多了，这也起大浪，在海边收获也不小啊！又一个，这么大劲儿了都！哎呀，这个肉，哎呀，你看这浪吹的，我真是吹的我都站不住，太大了，这浪实在是，这风实在是有点大。 海洋垃圾呢？带走吧。做一个有素质的合法公民。哎，这又一个，好多呀！你给我出来！你吸着干啥？你出来！好样的！哇，这个大，这个好大，这个真大呀！这个，来呀，小老弟！哎，又一个小老弟，小老弟。 你最近可好，小老弟？哎，小老弟，怎么卡住了吗？这让石头，我整整这石头，卡住了吗？这是，给我起开，给我起来！哎，可恶啊，有点气人了哈。好，拿出来了，小样，真是。 都是我的，都是我的，别跑！这肉一想就觉得香了。找呀找呀找朋友，找到一个，哎呀，好朋友。这大浪真的是实在是太什么了，太大了这也。不过今天这海螺是相当可以啊！哎，又一个。哎呀，看这水，哎呀，拍的脸疼。起来。 我起来，好样的！这海螺，这个头真大呀！仔细找呀找，这一个，水下边一个。我不戴眼镜了，都瞅上你，你躲啥躲啊？你给我出来！出来！出来吧！看这肉，我教给大家怎么看这个死活啊！这海螺，哎，这个触角这里。 它动它就是活的，它死了就是它死了它就不动了。哎呀妈！拍湿我屁股了，太过分了。找找看看啊！今天这海浪跟疯了似的，干什么嘛？哎呀！哎，这一窝有俩嘞！哎哎！哎呀天哪，这浪拍屁股，衣服全湿了，好冷啊！ 坏了，好冷啊！
屁股、后背都给我拍上了，吸得真紧，这浪都打不动它。哎呀，哇，全湿了，都拍到头上了，容易吗？我看我剪一剪，然后咱啥吧？我剪一剪，然后咱上去，咱看咱收获多少啊？今天我真得上去了啊！我给大伙瞅一下。哇，它这个浪冲上来的时候，整个海平面都得上升1米，我看着这还是码头边上，太多了，这还一垃圾，带走。啊，我上来了啊！底下浪太大了，那海都分成2种颜色了，大家可以看看啊，2种颜色的海，好看不？行，我给大伙看一下咱的海螺，还有一个这个海星，哎呀，时间久了，那个腿都掉下来了，5个腿掉了4根，还剩1根，还能吃啊。行，这收获咋样？